邓紫棋的新歌《只有我和你的地方》居然只用两个和弦啊！第一个和弦是 Re Fa La Do Si La， 第二个和弦是 La Do Mi Si La Mi， 从头到尾就这两个和弦就可以弹整首歌曲。你看，想和你远走你的地方，只有我和你的地方，不用在意任何人的眼光，渴望只有那么一个地方，只有我和你的地方，让我们躲着直到地老天荒，让他们捉捉不到你，捉不到我的迷思。走了低音下行。 That's me and you， You， 你的世界让我失望透了。 But I've got you，再多希望有你就够了， Just me and you， 在乎 me and you。 你会发现我弹的过程当中有很多这种什么小律动小 groove， 好像弹起来呢，哎，不是小胡老师你刚刚这么讲的这么弹的呀，但是我做了一些变化啊。我是怎么变的呢？其实就是找那种节奏那种律动感，这种东西啊就是基础的一种学习，等你找到这个感觉自然就会弹，所以说不需要教学，所以真正的掌握啊需要有方法。详细的来约我小胡老师的课，拜拜。